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0飛躍進步女藝員系蔣嘉文。蔣嘉文2007年加入藝訓班入行，直到2015年憑乖乖女馬子妮入屋，今年終於遇上反黑路人甲的水姐，成功洗甩小妹妹感覺，等足13年，今晚首次提名就能成功飛躍，恭喜你！恭喜 Angel， 谢谢！恭喜你在颁奖典礼上面拿到那个飞跃进步女演员的奖项。其实有没有觉得入行那么多年了，我终于拿到这个奖了？其实很开心的，就是我觉得是对家人是一个交代了，因为当初就是很任性，不顾一切，然后说一定要进 TVB， 对，然后就慢慢空就一张白纸嘛，然后没有人认识呢。就慢慢这样子做，一做就做了13年，对，然后遇到一个很好的角色，也非常感谢公司给我这个肯定。可是我还记得当天宣布是你的名字的时候，你的反应我没有想到你会那么的冷静。为什么会这样的呢？我本来以为自己会哭，但上到台上面呢就没有哭，然后很冷静说了我自己的得奖感受。对，我的朋友呢都看电视在哭，但是我拿完奖的第二天呢我也是没哭的。哎，你刚才提到因为你入行的时候就是很任性，虽然家人反对，现在拿到这个奖了，我相信家人他们的感受应该比较大吧。宣布我的名字的时候他们都已经哭了，但是我不知道。我他们发了一个信息给我，我觉得他们很冷静。但是呢第二天我问他们，他们就说其实我已经哭得很厉害。他们也对我很有信心拿这个奖。我自己很担心呢，万一我拿不到的话就是让他们失望。他们第一次是对我有200分的信心。说到你这一次拿到一个很好很好的角色，就是水姐这个角色，对你来说真的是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点，而且反应那么好是你想象不到的，对吗？对啊，是我想象不到。因为我记得我当初接触这个角色的时候呢，我是很没有信心，很困惑，就不知道怎样去演这个角色。首先是很谢谢监制对我有信心呢，然后有一个人呢也有帮我的，大家不知道，就是朱千雪。他说我对你的演技就是有信心，他就说你不要因为自己的身高外在的条件而影响自己的表现。对，你可以参考一些，就好像周迅，对这样子。就他可能不是很高，但是他演出来可以很霸气。我因为他这一句话，就令我没有那么大压力了，就可以很放心去演。有没有跟监制去聊过，为什么你会想起我？为什么你会觉得我可以做得到呢？那时候也有问监制，他说因为我有拍过他的踩过界，然后他看完我的演出就觉得其实你的身体里头应该有一种性感，有一种很特别的感觉，是应该男性会喜欢。当初我也是没有信心的，但是他说不会了，你一定会演到。所以我就做了很多功课，在家里对着镜子讲对白，然后就是看着自己的样子的怎样去做的比较性感一点。对，因为我们一直来看 Angel 都不是那种很有女人味，不是没有。我知道不太给我们看得到。对，所以你在这一部剧里面要露出你一些女人味的动作啊，小动作，我相信你应该做了很多的功课。譬如说，对啊，弄头发。那时候我是长头发，对，本来我想剪短头发，但是监制说不要了，长头发性感一点。有没有特别的异常你自己看完之后都觉得哇我受不了，太性感了？对对，王浩信kiss 的那场戏啊，
就因为我不是光是亲他，我还要咬他的唇，对，但是又可以发挥到自己那个角色的性格，有那种霸气。那场戏我挺喜欢，但是有一点尴尬的。还有另外一场戏我挺喜欢的，就是我撕烂自己的裙子，然后露了长腿。长腿，对，我觉得蛮搞笑。然后，对，我对我自己的腿蛮有信心的。而且这一期你可以跟王浩信啊还有郑朗他们合作，他们有没有特别的照顾你？郑朗跟我拍戏的时候呢，要拍我的特写，他就跟我说你专注看着我，我把我的感情全部给你，你尽情这样子会去发挥出来。那我很谢谢他有一个很好的对手。那然后浩信就是要货买你的那一场啊，那场戏，大家戏外对我很体贴的，因为知道我怕那些昆虫。那场戏挺辛苦的，但是我在里头呢，是很暖的，很暖的。对，那一天因为是很冷的，那天很冷的，他们在上面是很冷的，但我在下面是很暖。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徐荣。啊，徐荣，我跟他很有默契，对，因为我们拍了四年《爱回家》，对，然后《爱回家》完了之后呢，我又有跟他拍一套剧，然后再到《反黑路人甲》，所以我们那个默契是不用培养的。一到《Rogue》的时候呢，其实大家已经可以进入那个角色。我知道你得奖的当天，你的《爱回家》的家人全部都替你很开心。对啊，我也有收到信息啊，在公司见到丹爷的时候，他也会很用力这样子跟我拥抱。对，那徐荣也是，他是很想看到我拿奖，因为他觉得当初他看到这个小妹妹现在成长了，那如果拿到奖的话，他是就好像父亲一样对女儿。除了他们之外，我相信你的好朋友罗天宇啊，应该有一些表示，他们有祝福我的，私底下也有就发信息给我。罗天宇就是我跟他经历了很长时间，虽然爱回家完了之后我们没有合作，但是我们就是经历同样的事去拍爱回家，两个人都是从对演戏不是太多经验，不知道怎样去演的时候慢慢成长，再到2020年，每一个人都觉得我们好像进步啦，成长了。所以我觉得他真的好像我的哥哥，我也看着他成熟，他也看着我成长，这样子。你们有没有说过，如果一起拿奖就这更好了？其实这个画面我好想看到，我们一起拿奖，就是兄妹这样子。不过没有办法了。不要紧了，他现在还有很多机会，所以我希望他，我也有跟他说，我说如果明年是你拿的时候呢，我是一定站起来，走到你面前，然后给一个拥抱你。我知道你一般的好姐妹也替你庆祝了，对吗？对，所以他们这一般好姐妹在你的演艺圈里面都是很重要的一般朋友。是啊，就会因为他们会给很多正能量，因为我有时候也会有负面情绪。那 Jennifer 是一个很有正能量的女孩子，那Tracy 就是她是很理性的，所以有他们在我身边呢，就可以令我的思维清晰一点，所以在同行找到一些很好的朋友，就我觉得很幸运的。其实你看到你身边的好姐妹，结婚的结婚，生小孩的生小孩，你自己有没有一个想法，下一个应该都是我了，我应该都快点了，这样。我也没有这个想法，但是希望可以结婚。前提要找到一个好男人。那还没找到的时候呢，我就很随缘。我也有接触其他男生的，都有谈恋爱的，但是时间不是很长。那我就无所谓了，我觉得天会安排。那过了30岁之后，我就对自己了解深了。那我希望找一个可以沟通到我可以在他面前做自己的一个男孩子，因为我有很多情感，很多情绪，我很喜欢分享我自己的事，所以我希望对方就不会嫌弃我，嫌弃，对，这一个特点。因为我们刚才都聊到你入行以来有一些的作品呢，其实如果我们让你选一些你最喜欢的，我想看你的答案会是怎样。譬如说Angel 最喜欢的剧集，
我现在念念不忘的有一套就是《天与地》。其实呢，那套剧除了是说音乐，还有一些人生的道理，我蛮喜欢的。而且那个形象呢是比较 rock 一点，很帅气。那我可以演到佘诗曼的少女版，我觉得很荣幸。还有《爱回家》，因为它是我成长的一个经历来的，从对着镜头很紧张，然后慢慢熟练了，对演戏很熟练了。那它是让我得到了很多额外的东西，比如说很有观众缘，然后陪伴每一个观众成长。我就好像就马子妮这个角色好像观众的朋友一样，所以这套剧就是在我人生来说是很重要的，我也很喜欢。然后呢就是反黑路人甲了，因为没有这套剧呢就不会有一个新的转变，对，所以它是我人生很大的一个转捩点。对，反黑路人甲这是你转型的作品。对，因为很帅气。我安静的时候可能会给人觉得不是太容易靠近。那这个性格呢其实观众是看不到的。那我觉得可以透过反黑路人甲这个新的角色展现给观众看，看到我可以有帅气一面，不是光是小妹妹的感觉。我选傲嘉年，因为我2020年10月、11月左右，那我跟他拍了一个短的剧集，他为人处事都是很成熟，是很值得我们去学习，然后他对后辈是非常好。我记得我跟他合作的时候呢，有一场感情戏，那我拍他自己的时候呢他都哭了，我们都有很多情绪，但拍我的时候我突然我的感情没有了，然后我就自己走到另外一边就安静一下，然后他走过来很贴心跟我说，我一会儿会给所有感情里所有对白，然后再加一些我自己想的对白，然后令到我就很自然可以哭出来，然后那份感情就是很真实，那他对每一个演员都是很好的，我希望可以再跟他合作。2021年了，你自己有没有一个新的目标给自己呢？我2021年的最大的愿望是可以接触不同类型的角色，我想让观众看到不一样的我。那对于奖项方面呢就很随缘了，我相信自己努力的话有一个角色让观众喜欢，他们应该会给到一些支持，我让我再去拿奖。有没有想我想拿到那个事后的奖项就好了？我也没有这样想，但我希望慢慢这样子做下去，可以有一套主演的戏做到女主角。最希望是观众认同我自己的能力。好，我也希望快点看到一个再不一样的 Angel 就好了。好，谢谢。来到新的一年，可以跟我们的观众说一些祝贺的话吗？因为现在疫情很严重啊，我觉得社会的气氛都是很负面，我希望呢大家新的一年都可以身体健康，开开心心，每一个人都是大吉大利，最重要就是这个了。好，我也希望你可以身体健康，你也是身体健康。OK， 谢谢你。Thank you， 继续加油啊。好，OK， Thank you。